你知道改编版的《孤勇者》有多好听吗？盘点全网最好听的六首奥特曼版《孤勇者》，点个赞你就能听到了。第一首贝利亚唱的满分100分，你给他打多少分？奥特之歌很好听，但是女生不准听，男生更不准收藏，小心我叫来雷德王。塞罗塔拉贝利亚，贝利亚哭着找妈妈，妈妈说你真傻呀，不会换神王。贝利亚哭着告诉他，关节我打不过他，赛罗有一帮小弟，个个都开挂。第二首卡尔米拉小姐姐唱的喜欢就长按点赞给她加油。爱你孤身的顽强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感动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都一样。去吧黑马，这男女的屏风，战马战马，你最卑微的梦，是那黑夜中的午夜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第三首格力乔唱的觉得好听，扣666。第四首欧布唱的满分100分，你给他多少分？奥特曼应该算得上个个都是孤勇者。托雷基亚贝利亚，加古拉斯加古拉，堕入黑暗的迷茫，挣扎的模样。泰迦迪迦特利迦，耀眼光芒的赛迦，赛罗高斯与戴纳，合体的力量。第五首赛罗唱的喜欢，扣赛罗 YYDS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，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都一样。骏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，战马战马，你最卑微的梦，直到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。第六首黑暗特利迦唱的日文版，你给他打多少分？